陆琪，你能生不生啊？不生就别生了。好，怎么办啊，大哥？西南要是被陆琪……总监兄，回到出去的时候，身体要记得闪避。 骨头补骨，再正常，这还想活着回来吗？去策略。是，将军。大哥，你到底有没有仔细听我说话呀？哎呀，不就是雀屏中选吗？没新意。要是中了，我就无生意了。是柔儿出的主意吗？对啊。你们放心吧，他会帮你们的。那要是帮不了呢？ 初灵，柔儿呢？是你未来的大嫂，长嫂如母，她要是帮不了，你也只能欣然接受，绝不能心怀怨恨，啊！啊！快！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见到傅四爷了吗？傅四爷今天有重要的事情，谁也不能见，谁也不能打扰。 还有什么比本宫主的终身大事更重要的？也不能怪傅四爷，是公主连招呼都不打就把傅四爷给陷害了。我先，我那是信任他，本宫主信任他，所以才把终身大事交给他。本宫主哪知道他是随便说一个雀屏中选，他都不管不顾，无情无义的就把我扔得不管了。公主，傅四爷他又不是神仙，就今天早上那局势，他能想到办法把事情拖一拖，已经很讲义气了。再说了，如果陆琪射不中，公主就得救了。 你到底是哪边的人啊？我要嫁给陆琪，你也要陪嫁的。你要给人家当小妾。我跟你说，你要去陆府的话，你就得给陆琪铺床，你得给他叠被，你得给他洗马桶，还要放草药啊？嗯，别动，这个分量啊，一点都不能错。 幸亏是叠针法，叠针法怎么了？正是我需要的。这屏风已经很美了，为什么还要补添针线？因为。 好歹教了我一声大嫂。啊！我是说，这孔雀头上的羽毛太少。啊！今天雀屏择婿，是新南公主对皇祖母的一片心意。 也是太上皇和朕对太夫皇后的一种纪念，千万不要辜负了朕的一片苦心。是，微臣不会辜负陛下。陛下，鲁国公及其子盛楚令在宫外求见。 臣参见太上皇，参见陛下。鲁国公，你又来凑什么热闹？听说陛下在招选驸马，楚灵不才，啊，他的剑法还是可以的，所以你就认为他可以来试试？陛下一向公平，公道。雀屏射箭那可是要靠真本事的，哈哈。鲁国公，你想什么呢？ 你以为朕的公主是集市上的柑橘，是个人都可以随便挑吗？陛下，
哎呀哎呀，说什么呢？闭嘴！鲁国公，朕给过你一次机会，不会给你第二次了。既然来了，就和朕一起看看吧。谢陛下，陛下。陆琪，微臣在。你可以去准备了。是。蒋太师，这个屏风会不会离得有点太远了吧？是不是那叫射箭的人？离得近一点。哼，臭小子，收了蔡国公府多少好处？让你帮陆少将军做事。我哪敢背着您收别人的好处啊？哼。雀屏已开，赐箭。等等，陆琪，你离雀屏太近了。公主，陆琪离雀屏足有150步，够远了。150步不够，得200步。对，200步，200步好啊，整装。桑彦德，到底应该离多远？有规矩吗？应该是50步吧。回陛下，射屏距离远近没有什么规矩，不过甄别善射与否，典籍里有写着，说除有养由基者，善射。去柳叶百步射之，百发百中。由此可见，旧俗以百步甄别善射与否。不行，百步阿爷。百步好，十全十美呀、是个好彩头，陛下。阿爷，您以为呢？朕可是盼着雀屏中选的佳话延续啊。今儿要是太远了，射不中，岂不是扫兴？皇祖父，儿明白了。就以百步为据。是。陛下有令，以百步为据。是。是拉的倒不错，他怎么不射啊？急什么？高手射箭都是要气定神闲。哎呀，陆琪，你能不能行？不行就回来吧。磨磨唧唧的。陆琪，你到底射不射啊？不射就别射了。射正了吗？好像差那么一点点。准头差那么一点。陛下，魏玄刚才靠近雀屏的时候，他雀屏上的孔雀，就是公主眼睛太小了，没射中嘛。哎呦，阿姨，你还说他有多厉害呢？得亏啊，幸南是托了皇祖母的福，要不然真是所嫁非人了。公主，事情不是这样的。雀屏中选的佳话，今天看来是不能延续了。回去吧。
哎呀，扫兴啊！恭送恭送华祖父。陆琪，记住，朕给过你机会。恭送陛下。哎呀，陆少将军，看来真的是想当驸马呀，高兴的手都有点抖。不过准星就差了那么一点点。鲁国公啊，陛下至少还赏识陆琪，给他一次机会，不像你这位郎君，陛下连个机会都不肯给哦。是啊，楚令是没得过军功，不过他还小，早晚有一天会为大唐，哎，出力报效。不信走着瞧。走着瞧。撒，就差了那么一点点儿。他全家没一个正经人。撒。何之中，父亲，刚才夫子爷怎么样？陆琪射偏了，这次真的要多谢你了。小意思，全靠你告诉我那些典籍上的话。陛下呀，咱下令把距离改成了100步。哎，傅四爷，为什么陆琪站得离屏风近，他反而会射偏呢？这是一个小秘密，今天先不跟你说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想让你帮忙。你说。你怎么搞的？我瞄准的时候，那个孔雀在动。有这种事？当时陛下和我都在场，没有什么不对劲啊。刚开始我远离雀屏的时候，也没有发现异样。但当我走近以后，那个孔雀就在动了，就像在不断点头一样。这事太蹊跷。一定是有人在捣鬼。好，包在我身上。多谢。父亲，雀屏的事情就是他向陛下提议的。这个女子我见过，她原本是司职署的司职，今天这个孔雀屏风就是出自司职署。你去把这个孔雀屏风的刺绣给我找来，我到底要看看这个女子她本事有多大。是。